江湖，我都不知道江湖是什么。就是我们武林人士出出入入的地方，就叫做江湖。其实走江湖是件很痛苦的事。我根本没想过做武林盟主，可是偶尔，我还是会行下仗来。江湖里卧虎藏龙，人心里何尝不是？刀剑里长凶，人情里何尝不是？施主，时日无多，放下心事和怨恨，也许还有一线生机。这三年来，我每天都觉得这个江湖好大，提心吊胆你的安危。你少想离家，还记得回家的路吗？想清楚，一旦饮下这药灰，你就是另外一个人。寒江孤影，江湖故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。好言好语跟他请教，他是一点规矩没有。江湖有江湖的规矩，吃饭有吃饭的规矩，你用手抓过我怎么吃啊？天下的人都这么自私。你跟沈炼睡了吧？你以为我金镶玉怕男人看呢？老娘玩过的男人比你见过的还多呢。宁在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。我倒是喜欢像那些侠义小说里的英雄儿女，到处都能去，遇上不服气的就打。你这种年轻人我见得多了，懂一点武功就以为可以横行天下。现在这个世道嘛，懂武功的最赚钱了，你应该去当个剑客。我真希望这个江湖能出现一个大侠主持正义。一朝之政沦落到由我们武林中人来决断天下是非，我要做官，做一个位高权重的官。你真的以为穿上了这身飞鱼服你就是个官了？贼就是贼，你这秘密我吃一辈子。一会儿我们动手，你先走。通通出去，把门关上。看你们的样子，今天很难善了了。刀既然出鞘，就一定要见血。翻个地找边，把赵凡翻出来。你仔细瞅瞅，我像闹事儿的吗？既然找死，我成全你。你情愿怎么死？死在武尊中的剑下。难怪兵器不好。去啊，随便挑。赔入这把剑，从今以后认剑不认人。不认得这两把剑了？不可能，我们已经杀了。我八年判死，苦练铁剑，无时无刻不在心里狠死前奏。我还有仇要报，我要杀的人也还没有杀完。谁挡我，不管是朋友还是敌人，他就会先倒下。
姐姐，你真可怜。天下这么大，就是容不下你。世上那么多人想杀你，我看不到天地的变化，不知道该往哪里去。你走上这条道，怕的还在后边。你有想过退出吗？只要有人就有恩怨，有恩怨就有江湖，人就是江湖，你怎么退出啊？失去了最好的对手，就等于失去了知己。相濡以沫，不如相忘于江湖。当初我们相识的时候，你也要我拔剑。在你杀我之前，我要问你一件事。在我心里，从来都只有你一个。我说我的名字叫妙玄。全部记下了。我曾经听人说过，但你不能够再犹豫了。你唯一可以做的，就是令自己不要忘记。别等我了。他们就是见不得女人当皇。朕命你率60000精兵即刻出战，阻止辽兵进犯。你们想灭天王，为重权人心丧尽，这天迟早要灭。你竟然敢反我！请你对着这柄亢龙剑回答我，先帝是怎么死的？地狱不空，誓不成佛。我不入地狱，谁入地狱？绝不能败在我的手。我是为他不平，大唐灭亡不是他的错。忠只安逸待毒，只要投其所好，在适时出手，就能控制整个地狱。我想我这么死，就得换个活法。杨业纵子行凶，谋杀当今国舅，罪大恶极。派出杨家满门抄斩，没有人愿意被我杀死，也是这计谋，连皇帝也不愿意。刘勇的死而亡，只不过是机遇。我心终有一日，这阉党横行的世道会过去。我杀了他，从我们的尸首上踩过去，我背上背的承诺，我比你更多。到底跟他说的什么？我只写了两个字。天下。